老婆，从相识到相爱，到现在要走入婚姻，你一直都是我最珍惜也最疼爱的女人。 As you walk down so many different changing roads, may the sunlight follow you wherever you go, may the laughter greet you like a morning song.When you lay your head, may it feel like home. 当时相爱的我们什么都没有，你我都还是个年轻人，你在专心读书，专心完成自己的梦想，而我在为未来打拼。谢谢你从我什么都没有看着我，陪着我一路打拼过来。幸福美满，代代出状元。好，谢谢。百年老回，恭喜，辈子幸福美满。老婆，我永远爱你。好好好，我在想说谁要 cue 我站起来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亲爱的老婆大人，我爱你，我来娶你了，请你嫁给我。哎，讲一分钟，七个，观看两次。没有用完啊，都不用哦哦哦！哎，你这个朋友很厉害，一直咕噜咕噜咕噜哎！哎，下次爸爸可以这种他，可以。这不行呐，这吹不掉。开始，开始。没有。伴郎要轮流在上面做十个俯卧撑。屁呀！换个角色可以吗？要。白痴，不是，不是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发现老婆有错，一定就是他的错。总之，老婆永远没有错，这句话绝对不会错。困难人，困难人。李凤对。六年多前，我还是学生的时候遇见了你。现在能够嫁给你，成为你的妻子，我觉得我很幸运。你给我别人没有办法代替的爱，也包容我的脾气。You sing a song and I will listen. We'll make a dance floor in the kitchen. I can't believe the way your laughter feels.现在是在我们最好的时候结婚，我觉得很开心也很棒，靠自己的能力建立一个家庭，而且会是一个很幸福美满的家。 On a grand adventure, I'm along for the ride. 妈你放心，那个嘉伟我会好好照顾他。好，谢谢妈妈把我生得这么漂亮。把我养这么大，我要嫁人了，我妈会过得很幸福。我知道你们会过得很幸福，希望你们能过一辈子平安快乐，平平安安快快乐乐是最重要的，身体要健健康康。
道你是我从人山人海中挑选的女人，我就应该为你的所有一切都负责。谢谢你走入我的人生中，接下来我们还要一起走过后半辈子，我永远爱你。